接下来的两分钟会改变你的命运。如果你把这两分钟听懂了，真的，你所有的人生、所有的困难、所有的挫折，你全明白了，你全放下了。没有一个灵魂来到这里是受罪的。如果这个灵魂来到这个世界上要受罪，他不会来，一定有值得的人在等着你。今天，比如说这个同学吧，这个同学是一个灵魂，他以前当过男的，他这辈子想体验一下当女人。他以前一出生就很有钱，他这次就想挑战一下财富跟情感观，所以他在灵魂前出生前就已经给自己人生写好剧本了。你们有没有过这样的感觉？这个人明明是第一次见，你就感觉到见过；这个地方明明是第一次来，你就感觉到你一定来过。都是灵魂计划好的，他安排了这个男人做他的第一个恋人，他对他非常好，非常爱他，但是这个男人深深地伤害了他。他安排了这个女人做他的闺蜜，两个人一起做生意赚了很多钱，而这个女人把他抛弃了。他安排了这个男人做他的灵魂伴侣，双生火焰，帮助他把事业做好，把家做好，他们两个人幸福的在了一起。这是游戏的三关，第一关、第二关、第三关。当他灵魂转世投胎以后，他已经把这些东西全忘了，他就真的碰到了这个男人。在座各位记住，在这个世界上你碰到的任何一个人都是命中注定的，都是安排好的。当他碰到他，他就是爱他，他就是对他不好，然后两个人在一起，他把他抛弃了。这个是这件事是注定的，他抛弃他这件事是注定的，能不能听懂？但是一切都是注定的，你碰到的人、碰到的事都是注定的。但是只有一个东西是不注定的，就是你的自由意志。神赐予你最大的礼物就是自由意志。当这个男的抛弃他，他也可以选择不原谅这个男的，天天去找他麻烦，两个人相互撕扯，扯皮扯了一辈子。他也可能从此再也不相信爱情，在家里躺平了，甚至割腕自杀了，有没有这样的可能性？但是他也可以同时选择正能量来面对这件事。在座各位，如果他不放过这个男的，你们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吗？可能这个男的会消失，但是他会遇到另外一个男的出现在他生命当中，跟那个场景一模一样，又把他给伤害了。 你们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吗？可能这个男的消失了，又一个男的出现了，又把他给伤害了。你们有打过游戏的举手。打游戏的时候，如果你没有升级到第二关，游戏里第一级的妖怪是永远存在的，只有你升级到第二关，第一关的妖怪瞬间消失，但是第二关的妖怪又来了。所以你知道吗？如果有一件事重复的发生在你身上，就证明这是你的灵魂课题。你们知道什么时候他们会消失吗？当他彻底的放下对这个人的恨，当他拿到了痛苦背后的礼物的时候，他在想，为什么上帝让我经历这个事儿啊？应该是为了让我干事业，让我不要把心思放到恋爱上，我要一心一意干事业，我要自己活出自己的美丽人生。当他完全原谅这些男人的时候，消失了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很多人曾经在你生命当中扮演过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突然之间他消失了，你打听遍身边的所有的人都找不到他，仿佛他从来没有存在过一样，因为他们的任务完成了。恭喜你来到了人生的第二关，你遇到了一个好闺蜜，你们两个人一起合伙创业赚了很多钱，但是他把你的钱 偷跑了。这个时候这件事也是注定的，但是他可以选择告他、弄他，这辈子再也不相信别人了，也可以选择正能量原谅他。如果他骗他，他不原谅他，你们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吗？又出现了一个人把他给骗了，又出现一个人把他给骗了。你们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吗？这些人都是这个人投的像。在座各位，你出门遇到了个骗子，我出门遇到了个贵人，可怕的是我们遇到的是同一个人。这个人骗了你钱，但是对我特别好，就是这个世界上最坏的人也会对他生命当中某些人非常好。你们能不能听懂我在说啥？为啥你会遇到骗子，他会在你面前显一个骗子的像，而他在我面前会显一个贵人的像？这都是跟福报有关的，能听懂吗？当他完全原谅了这些人的时候，他们就瞬间消失了。恭喜你来到了第三关，他找到了他的灵魂伴侣，他找到了他的双生火焰。这个男的非常爱他，这个男的跟他生活在一起，这个男的跟他一起做事业，这个男的跟他一起结婚生子，他们从此愉快地在地球当中玩耍。游戏结束，能听懂在说什么的请举手。但是如果说他卡在第二关没有完成任务，他下辈子投胎会从第二关继续玩这个游戏。送你们一句话，人生就是一款游戏，
要想打通关非常简单，感恩出现在你生命当中的任何一个人，仅此而已。佛家讲，你之所以没有智慧，是因为你的业障太深，你的福报太浅。佛家说，只要我们把业障消完了，我们自然就会开悟。那请问怎么样能够把我们的业力全清除呢？第一，不造新业，不要再造新业了吧。第二，把老业还掉。今天这个人骗了你，你只是看到他骗了你，站在生命更高的维度，如果你是个觉醒者，你会瞬间看到上辈子你骗过他，这辈子你要还，这叫因果平衡。别人怎么对你是他的业，你怎么对别人是你的业。他这辈子害了你，别着急，有两种情况，要不就是他你欠他的你得还，要不就是他下辈子一定会还的，你放心。你们有没有在生命当中出现过这样的场景，这个人你对他不好，他就是对你好，哇哇对你好，你怎么骂他的都对你好，因为他欠你，他这辈子来到你生命当中就是为了还债。而有些人你就是想对他好，他就是对你不好，你还想对他好，因为你欠他。这个世界没有无缘无故的爱，也没有无缘无故的恨，都是因果，仅此而已。如果这句话能听懂，要想在生命的游戏里打通关，简不简单？出现在我们生命当中任何一个人，我们都感恩他就够了。但是我在这里一定要强调呀，因为不然很多走偏了。我可讲的不是说他伤害我，我还要对他好，让他继续伤害我，可不是这个意思啊。孔子曾经他的弟子说过这么一句话：以德报怨。师父是不是要以德报怨？你天天教我们爱人，爱人，爱人。孔子说了：以德报怨，何以报德啊？以德报怨，这个人对你不好，你还对他好，那你就对不起对你好的人。那怎么办？以德报德，以直报怨。什么叫以直报怨？你可以骗我，我不去告你，我也不去找你麻烦，但是我会把你拉黑，这辈子不允许再骗我了。我拉黑这个动作在向全宇宙宣布，我不允许伤害我的人出现在我生命当中。而普通人就是不停地允许这个人出现在你生命当中。一个贵人愿意帮助你，你不接受这个帮助，你在向全宇宙宣布，我不需要别人帮助我。对我好的人，我就要拼命对他好，而且我要懂得接受他们对我的好。当你接受了这个人对你的帮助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在向全宇宙宣告，我允许帮我的人出现在我生命当中。你会发现有很多的贵人会陆陆续续出现在你生命当中。你们能听不听我说什么？不要害怕麻烦人。所以讲到这儿以后，要不要修行啊？把这套书籍看完，你们真的就进入了修行者。